全自动裱纸机操作步骤。一、预码纸，在预码纸平台上将卡纸均匀打散后，在预码规前整齐码垛好，高度约为半米至一米半之间。将升降架降至升降纸机构下键位后，将预码纸小车推入设备升降纸机构中，将卡纸推至最前方后，手动按住升降按钮，将卡纸升至飞达头底部相距5到10公分处，根据卡纸大小尺寸调整飞达前后位置和飞达压块吹气嘴的位置，使其达到正常工作状态后，将飞达运转切换至自动上升状态，使卡纸进入到工作区域。全自动裱纸机操作步骤。二、瓦纸调试，取一张瓦纸放置吸风带中间位置，调整瓦纸前规和侧规，调整托纸轴高度，将瓦纸尾部适当托起，然后根据纸板厚度分别调整四组过纸轴的压力。压力测试完毕后，将瓦纸码放在吸风带上，高度约为35公分左右。全自动裱纸机操作步骤。三、运行调试，运转主机，打开风机，按点动按钮观察瓦纸过纸是否平稳顺畅，确定无误后整机启动，在触摸屏设置界面中输入相对应参数，然后打开真空泵开关和风机开关，送出几张卡纸后关掉真空泵开关，在未挂胶水状态下观察卡纸和瓦纸的对齐误差，将误差消除后方可开始正常工作。全自动裱纸机操作步骤。四、涂胶量测试，首先将水槽抽出约30公分左右，将水倒入水槽中约1/5的水量，将水槽慢慢推入水槽托架中，然后将水槽升起并紧固水槽升降锁钮，运行机器后将吸水轴摇杆压下，然后将胶泵放置胶盒中，将胶水搅拌均匀后倒入胶盒，打开胶泵开关后自动抽胶，胶水自动感应，无需手动控制胶泵启停，然后调整手轮，将涂胶胶量调整到合适大小，继续按照运行调试步骤检测涂胶情况，适当调整胶量大小，将其调整合适后即可正式生产。全自动裱纸机操作步骤。五、正式生产，将主机速度调整至40赫兹左右，将压盒启动并将速度调至10赫兹左右，打开真空泵开关和风机开关，开始生产，安排专人负责瓦纸搬运，压盒输出处的成品纸板接纸码垛，成品板要正反码垛，防止纸板产生形变，同时在预码纸机构中继续预码新卡纸预备换单。